真的很让人喜欢哦。谢谢。一见到总统蔡英文，热情民众大方示爱。即便任期将毕业，蔡英文卷起袖子，化身啦啦队员，全力拼辅选。有些在野党说他们要走蔡英文路线啊，哦，那我当然是欢迎了哈。但是蔡英文路线走得最好，而且最能够去实现蔡英文路线，而且可能走得更远、更好的是谁？没有错嘛，赖清德跟萧美琴。就是跟我一起创造蔡英文路线的人嘛，大哥说对不对？不只要拉台美德配，蔡英文二度挺进集战区，更要力保民进党中和这一席。大家都知道，2014年我们的学生运动的太阳花运动里面，我们就看过吴征嘛，我们扭转了我们本来要跟中国签。服贸协定吴征有辣台派催选票，蓝营对手张志伦、苏朗、吴苏丁，同一时间也找来打卡加持。张志伦，自家选将大玩马拉松拜庙，王金平全程陪跑不喊卡。太阳花延长赛不止比气势，更要比气场。当年在立法院黑箱服贸黑箱服贸护航最大力的就是国民党的张庆忠嘛，那今年是推出他的儿子张志伦要在中和来接棒。我觉得民进党到最后还是最后那是那一招抗中保台啊。那我觉得选民的眼睛是雪亮的，其实大家希望的是两岸和平稳定。选战攻防进入陆战肉搏阶段，绿营吴征要为绿营守住中和席次，蓝营张志伦则想上演王子复仇记，双方都有输不得的压力。镜新闻黄奇阳、施佑伟采访报道。立刻下载镜新闻 App， 一手掌握新闻时事，尽善尽美，尽好新闻。